周深在沈阳录制中秋晚会，看到歌单，周深演唱了两首歌曲，相关而行和化蝶，一首经典老歌，期待深深演唱的化蝶一定很美。据说录制现场还下雨了，有米子在现场看到了周深，又收获到了保你个头。周深在音乐原计划第一期演唱的歌曲《沉默的羔羊》和《只字不提》上线不到一天，单平台收藏量均破五万，同时在线收听量均过万，在巅峰潮流榜实时登顶及 TOP 3，音乐指数榜 TOP 3，而舞台 Live 视频更是频频被提及，话题度异常高，好评一片。您这段有合成好还是不要？不行，它可以前面加一句。它是一首难度很高的一首歌，而且它的风格也很炸，我压力很大。周深把音综录成脑综，真的被周深的情商智商又一次震撼到了。当周深遇到两首都心仪的歌曲时，主动出击，运筹帷幄，蹲守爆灯。周深倾全力选到的《沉默的羔羊》，其实就是为他量身定制的，也难怪在原创展示完之后，大家的一致认同了。句好听，但是有高难。周深第一时间跑到原创者房间，把六张唱片全部给了他。而原创于东然也坦诚，就是奔着周深来的，这种双向奔赴的缘分实在难得。智慧的周深，《沉默的羔羊》和《只字不提》两手抓，一个靠真诚打动原创音乐人，一个靠蹲点超速度爆灯，真的好聪明。别人还没听懂规则的时候，周深已经想好了所有计划，他认定的东西就竭尽全力争取，有勇有谋又有节目效果，超级喜欢他这样的状态。周深就是特别聪明的人，在第一期贴标签的时候，周深就是反其道而行之的先黑再红。周深真的在哪儿都能看出聪明又思路清晰，而且对待音乐又很坚定有梗，情商又高，然后总是会暖心的夸别人。当主持人问到更喜欢哪个舞台时的那段时，反应特别快，互相在挖坑看谁挖得深，当然是周深啊，太有梗了，更多且密又好笑，这节目请到周深值了。舞台效果、综艺效果、节目 Q 流程、原场都有了，已经在期待下一期的节目了。还有周深在音乐原计划的两个舞台，节目组在微博开通了单曲推荐页面，可以为自己喜欢的歌手和单曲助力，同时在 QQ 音乐平台也有助力活动，还可以参与抽取录制门票哦，大家记得去给深深舞台助力一下哦。与此同时，节目组官微在19日又上线了超清版周深首演舞台，《沉默的羔羊》的直拍简直炸裂的一塌糊涂，快去看看吧。无意的轻声绿水，动静相依无美热深醉，奏一曲春花秋月，日新月异执着恋青翠，奏一条龙头凤尾，代代相惜将心藏千岁，画一幅走南闯北，茶香四溢笔墨之颜配。
情会经历。